今天啊来到龙运碧海花园啊，在小区的最后一排有这么一家啊，这个院子门口啊弄点石头，弄点什么造型，弄得挺漂亮的啊，能过来看看啊。家里好像没有人，锁着门呢。这边弄了个假山，弄了一个小水塘啊。这个假山都是用石头啊，用什么水泥啊什么垒起来，是粘起来的。这边有两个大缸哦，这大缸是接的是这个雨水啊，啊雨水下来。门口呢弄了一些这种石凳啊，那边也是。这门口，然后他们家这个院子很特别啊，用的是五彩石啊，这可能是芍药，五彩石，好像这好像是玻璃还是什么东西啊，就有点那个藏味啊，西藏的那种感觉。这边看看，是什么石头呢？绿松石吗？看这石头还不像玻璃呢，这些这门口啊，他们家弄的这些，看一下啊，摆了一些礁石啊，这是，还有小石块垒起来的小院子啊，看那个细节吧啊，哪怕是这么小一点，还有这么小小的，用盘子里啊弄几块石头，石山一样啊。这树下可以乘凉啊，这是应该是樱桃树，不是樱花啊，樱花树。这就是啊，我在龙运碧海花园啊拍的一家。看看这边啊，这边的小花园，你家弄得挺美的呀，弄了一个月季花门。啊，这个是车库还是什么地下室啊？是地下室啊。哦，地下室还有个院，还不错哦。你们住在楼上吗？就这个楼上就是你家，还多一个地下室。哦，是人家的。哦，这底下还养点鸡，养点鸡，种点菜。大蒜，宰个菜。哦，对，挺好的是吧？在这边住了多少年了？十来多年了。得有15年。15年了。那你们冬天回不回去呢？我没回。冬天不回去。那冬天你们怎么取暖呢？来个小炉子，打窗户射出个烟囱来。哦，有哦，烧煤的。啊、嗯。烧煤的是吧？往地垫烧的柴火。烧柴火哦。嗯、哦。去吧。你们家什么都有，啥都有，啥都有，对，对，有大花，对，弄得挺美，美化生活是挺好的。你们老家哪里的呀？嗯，天河的。啊？哈尔滨的啊、哦，哦，哈尔滨的。小区的业，我这是给反映咱们业主生活嘛。对。那家弄得挺漂亮的是吧？业主生活有啥用啊？那个马葫芦又没人掏啊？咋回事？你说什么问题？你说说。不掏翻水呗。哦，这个底下，这个马葫芦没人掏。哦哟飞，那就麻烦了。光自己整哦。对对，我上这边看看啊，这边还几个人在这个地方打扑克呢，是吧？
这边几个业主凑在一起打个扑克。你们好啊。您在拍视频呢？拍视频呢，对啊。您是数大王啊？你怎么知道啊？您看看我这个今天在那关注的。不是数大王啊？那不是数大王。不是数大王是吧？对了。那是谁啊？不认识。猴子大王吧。嗯，对，啥大王都成。你们都来自哪里啊？来自全国各地，五湖四海的都有。到我就说，您是哪来自哪里的？我是北京的。北京的这位大姐呢？是黑龙江的。黑龙江的。谁的呢？那就是我。还有河北的吧？我听的口音。没有。没有，就是北京和黑龙江两个地方的，你们几个人？我是太原的。啊，太原山西的是吧？嗯。哦，都在这儿买房子买多少年了？买了好多年了。好多年了啊！玩的还行吗？在银滩？特别开心，特别开心啊！你们咱们觉得咱银滩有什么不足啊？有什么不好的地方？能不能说说？不好的地方就是那个没互通暖气啊，没通暖气。然后呢，高铁要通了，然后呢，绿化再搞一搞。绿化再搞一搞。我们小区这树都快叫成。然后那个物业现在最差的就是物业啊。没物业。物业不是没有，是有，但是管理的不好。哦。这是个问题是吧？啊，这大问题。对，不专业物业。哦，是物业。写的是红色物业，但是并不专业。不专业，对。对。嗯，这你们这家弄的不错啊！你看那个地下弄的确实漂亮，大窗户一换啊。这是我们院里最美的庭院。啊，最美庭院是吧？嗯、是挺美。最美庭院，再拍一拍，外面啊，外面是这样子的。对，最美的美女们在一起打扑克，挺好挺好啊！行，各位你们啊，继续玩的啊。